始转场，甲即个 link copy 落来，寄来互我家己。我逐遍都安尼，这真够工啊！寄来互我家己。歹势，咱时间较好，我等你设定吼。寄来互我家己 inbox compose。send 好，寄出来。好，我来甲我的 YouTube 的 link copy 起来 ，copy URL， 歹势。Clubhouse 加 pin link， paste add link。哦好，芭比搞啥吼？放一下柠檬片互你。好，好，来开始哦。这个关起来，这个关起来，这个移个边仔去。好，咱今仔日要对31页中即只开始读起吼。顶回读到倒位呢？就是昆芳伫即个惠美因兜住几若工吼，到即个算。我记得是敢若有一个纪念礼拜还是安怎吼？或者就是结束了后，准备要走进前，伫咧树仔骹甲即个甲惠美，这叫做告别啦吼，告别。咱来学者这个词吼，日本来吼，告别我毋知台语大词典毋知有收无吼？告别啦吼，你若要读白话音告别。用汉字，有呢吼，但是这个告别呢是基督教的用法啦吼，基督教叫做信用告别吼。你若看大字大词典吼，伊收的主要腔口是告别吼，告别啊。文言音是告别吼，全场腔告别吼，告别吼，全场腔。伊的解说是主要是指民间的广告叫做告别吼，告别互人知吼。啊，第二个是基督教信用表别吼，叫做信用告别。你若伫教会吼，因拢会有时爱念即个信用告别吼，啥物我信上帝，三位一体上帝啥物，我袂记了吼，我哋就会念你讲你信啥安尼吼，个信用告别。啊，咱即嘛惯势讲的告别讲法是算查甫男女之间，毋是男女吼，即嘛即个时代连男女都无一定吼，就是两个爱人。互相意爱的人吼，甲对方无一定互相意爱，就是讲你甲你介意的人表明讲你的心意安尼吼，即个告别吼，这是现代告别的用法吼。好，讲到这，我今仔日听迄个雷亚因读迄个《小王子》吼，敢若叫《Little Prince》吼，迄本宝宝的小说吼。其实我迄本小说我毋捌看过啦，我敢若读初中啊高中看过一两页尔头前尔。啊，今仔听因你读迄个小王子，够古锥的吼，读了迄个声音读了有够古锥吼。雷亚、珊妮甲芭比每一个人读啊足古锥的。啊，故事本身佫足趣味、足笑可听佫会听甲会笑吼。
内底有一个词吼，拄好我这庄脚人吼，较熟，我会当甲恁介绍一下，叫做沙无掌吼。沙无掌，沙无掌，我看大理大书店有收无吼？毋知要安怎查？我看用即个 Wildcard 看卖啊吼。就是因咧读小王子的时候，读着即个书啦吼，啊，拄好即个书是对我庄脚人吼，伫咧最政治我最惨大汉的吼。当然我是斗相共尔啦，我无真正英文吼。啊，伫咧参最熟的吼，拢知影即个藏是啥物意思吼 ？CHANG 第三声。藏是第二声吼。哦，大理大书店有收吼，大理大书店是收做蒙无藏吼，蒙无藏。啊，伊大理大书店汉字是用即个总统的即个总字吼，蒙无藏。即个藏字是啥物？咱看伊有解释无吼？藏的字是五，一等下再来查。菜藏。菜茎以上的部分，吼，就是根部上面一把菜，迄叫做菜脏，吼，菜脏啊尾，吼，一把菜，然后叫做菜脏，吼，草脏啊，所以一把稻草就是草脏，吼。另外伊解释就是稻草顶拔规脏，吼。所以即个脏字，你若理解即个藏字，你就知影啥物叫做蒙无藏、沙无藏，就是你无法度甲迄个稻草还是菜绑做一藏的时阵，就表示你拿它没办法吼。毋是拿它没，应该讲是毋是拿它没，应该是讲沙无藏，就是做了无法度做了好啦吼，没办法把事情搞定的对啦。还是讲不知道怎么下手。拢会使安尼讲吼，不知道如何做，沙无掌吼，蒙无掌嘛。相关，你看，大理大书店解释叫做这是所在哦，所在嘛无了解吼，就是你去调查，你去找找，你去找所有的资料，你嘛是毋知你讲啥，叫做蒙无掌吼。啊，我对来讲沙无掌，就是你想方设法。花了很多力气，有无？嘛是代志嘛是做袂好，叫做嘛毋知要怎做，叫做沙无掌吼。掠掌就是这什么意思？掌断术，无底通掠掌。等下查看一下日文版哦，这汉字看无吼。刷掌，查某人进入头掌，叫做刷掌，这我毋捌听过吼。掠掌我看嘛，掠掌，掠无掌就是掠掌伫倒位？掠掌，我无看到掠掌伫倒位啊？掠做掠。掠今朝，这是笔哦。掠地掠滴，掠滴啊掠着，掠滴掠准，掠长补倒，掠大五，掠汉字。为什么无掠掌？掠字掠秀才，掠闪电哦，掠死他是掠，这是掠笑。哦，伫遮掠掌哦，即摆仔找着伫上顶头遮吼，我甲放较大一丝啊。掠掌，伊想讲是おもとをつかむ，什么意思？就是おもとつかむ，应该是讲抓大药啦，应该是这个意思吼。当小をつかまへる，无底通掠掌。当小が，我等下查一下当小吼，当小がつかまへられない。
哦，歹势，我字小查者，啥物叫做当小？当小，哎呀，惨，无即个汉字拍袂出来，只好用咱惯式的拍字方式。当小是 start beginning first step clue 应该是 clue 啦吼，啊，所以伊讲无底通掠掌，就是查无线索啦，哦，找不到线索啦，吼，找不到线索吼。哦，这是掠掌，我先学一个掠掌吼，无底通掠掌吼。啊，这个掌字呢，伫阮庄骹，我讲我拄讲我最田人吼，学上多就是这个稻草掌嘛吼，稻掌叫做稻掌啦吼，就是稻草拔规掌。我毋知影即马找迄个图找会着袂吼，好，你若有看我这 YouTube 的，我即顶头附迄个拼 link 顶头 YouTube 的迄个 link 吼，啊，你看这图吼，我即马秀这图互恁看。变，伫遮安尼看，这就是稻掌，拔做安尼一掌安尼，单位嘛是掌啦吼，就是单位叫做一掌安尼吼，这就是一掌稻草吼。啊，拄则讲一掌菜嘛，意思就是菜，就是我讲根部以上的部分，就是一把菜嘛吼。华语叫做一把啦，一把稻草，一把那拢是一把，但是大概是一掌稻草的掌哩吼。沙无掌就是你无法度甲稻草拔做一掌，叫做沙无掌吼。所以你即个掌字了解了后，你就有法度理解迄个词吼。吼，我希望我听到因读即个词吼，互大家学起来吼，学即个词学起来。好，咱转来读即个车内必学花吼。好，咱就继续来读落吼。昆风受诗爱，诗爱即是讲爱情要互人吼。昆风受诗爱的拒绝吼，一时感觉无明火大倒，毋知受气安怎，煞自暴自弃的款式吼，徛踮遐硬看花米，走落山无三时做伊去的背影。背影付诸哦，有汉字解释啥物叫背影付诸吼？付诸就是背后的姿态啦吼，付诸这可能这应该毋是汉咱台语惯式的用法吼。伫听的内面，伫教会界吼，因讲听就是疼爱啊，叫做听吼。伫听的内面，看什么，听什么，就水吼。就是你若有迄个听心的时阵吼，你伫内面看什么就水，听什么就水啦吼。一心去回味做，一心去回味做去，就是伊生气讲回味做去，一心煞感背回味的人格的高洁，
减肥是啥物？减肥应该是减配啦吼。稍等吼，我毋捌听人安尼讲吼。减第2声，肥第7声。台里大书店无即个词吼，我实在无确定伊是毋是台步去吼。Marino 大英书店有收减配吼，就是我拄仔讲减配吼，迄华语的减配吼。Remember with gratitude 吼。OK， 减配，好，今仔日学起来吼。一心去回味做伊去，一心煞减配回味的人格的高洁，有志气。对父母友好，对宗教忠实，对友谊爱甲恋爱有分明，心性不可侵犯吼。想来想去，阁是来人兜做人客，煞毋敢受气，总是真百姓吼，百姓而归的百姓吼，总是真百姓，真失意。家己一个无聊，对山顶稳啊荡落来。这荡落来是啥物意思？稳啊荡落来吼。我查一下荡即种用法。TOH 第7声，稳啊荡落来。毋知是毋是震动的意思吼？因为你若是碰撞，迄个撞是应该无可能吼，稳啊荡落来。头不去动时间，费时磨时间，消磨时间，一日动过一日，稳啊动，所以是荡落来是稳啊荡落来，稳啊，还是我毋知吼。好，煞无挽回，本是想挽淡薄倒去通送朋友，当连他拄仔伫路呢，要来甲惠美做伙挽的规蕊仔也拆歹，迄角踮路边。他拄仔是啥物意思？我拄仔看下这，当连他拄仔应该是刚才的意思啦吼。THA 拄第2声啊，第2声。台里大书店是收头拄仔啦吼，头拄仔就是头前啊，拄仔就是拄则就是
刚才嘛吼，拄啊才来，拄啊是讲拄啊嘛会使讲拄好啦，但是一般是讲拄啊就是讲拄刚才啦吼，拄啊头拄啊就是嘛是刚才的意思啦吼，头拄啊，这是足口语的讲法吼啊。我无想讲这词典老修吼，平常时会讲，毋知从来毋捌去想讲这个词是啥物意思。头拄啊，毋是从来毋捌去想讲啊，这个词要安怎写啊？若要写汉字要安怎写吼？其实汉字是恶写啦吼，头拄啊。好，当然头拄啊连刚才在路边采的吼，迄寡花吼，当然头拄啊伫路呢。要来甲惠美做伙伴的规蕊啊，也拆歹歹，迄角踮路边，迄角就是丢弃吼，叫做迄角。倒去到林长老兜真无意吼，无意，你知影？无意，了解无？无意，我袂晓解释吼，我查一下词典吼。无意，讲无意啊，无意安尼，无趣味啦，吼。这是台语大词典的解释，无意吼。咱定定拢即个词搁读两遍，讲无意，讲啊，看迄个人没什么兴趣安尼吼。你若看到一个人对啥物代志无啥物兴趣吼。安尼应付了事，或者是根本都连看都不想看吼，叫做无意吼。啊，我看你无意，安尼准煞安尼吼，叫做无意吼。这个词典也是安尼用吼，讲两遍。好，我这边转来就错无吼，啊，伫遮倒去到林长老兜真无意，所去客厅，家己一个店坐，所去啦吼，所去客厅，所是咩啦？所若敢若蛇咧行叫做所啦吼，啊，所去客厅就是我袂晓解释，查一下这词典，所。拍咧行，蛇拍咧行嘛吼，就叫做蛇。啊是讲顿安尼啦吼，无明节吼，啊是杂的，无明节嘿。顿吼，伊做代志真傻吼，就骹手就慢嘛，叫做傻。无目的的行来行去嘛，叫做傻吼，四过傻吼，所以伊这只。讲扫去客厅，就是无目的的行来行去，这种讲法吼。好，所以倒去到林长老兜真无意，扫去客厅，家己一个店坐，真歹势摕新闻。真歹势摕新闻往面，哪阵困去的款式吼？搁摕报纸啦吼，迄当阵叫做新闻啦吼，新闻伫日语的意思是，毋是 news， 是叫做 newspaper 吼。啊，若伫日本内底 news 咧。敢若就是叫 news 吼，你若要讲 news， 你着爱讲，你着用外来语讲 news 吼。啊，但是你若看新闻是意思，你若看着新闻这两字意思是 newspaper 吼。真歹势摕新闻往面吼，哪阵困去的款式吼，鸡仔困去吼。即个往面就是掩面吼，所以进前迄个大家挂喙乌吼。喙有人讲嗡啦吼，有人讲安啦吼，拢会使啦吼。
像我自细汉我拢听阮母啊讲喙我听惯势，所以我听人讲喙暗我是听袂惯势吼。OK， 迄暗食饭，回味也觉得真歹势，因为对来咱兜的人客，遐好意甲人留，拒绝的时毋知表演了会伤过火抑未吼。这表演应该是讲 perform 啦，就是讲表现啦吼。毋过是出对无瑕天真的本心，家己自信是对吼，家己想讲应该是对啦吼。因为纯洁正经的确毋通甲俗化是啥物意思？等下看哈，差不多马马虎虎三杂是 mixed 吼，混杂啦吼。伊讲因为纯洁正经的确毋通这后壁当然是无好诶事啦吼，就是较负面诶事吼。差不多马马虎虎才能知吼。俗化是啥物啊？我查者吼。俗化是俗话吗 ？SIOK 第八声 ，HOA 第三声。俗话 ，SIOK 第八声 ，HOA 第三声。但你大书店无收俗话，我看一下。OK，Embry 吼 ，Embry 大英书店有收吼，伊就是写讲世俗化啦吼，profane in contrast to secular 吼，世俗化。伫基督教信仰内底，就是属伫人诶是世俗诶吼，是歹诶吼；属伫神诶是圣诶吼，圣洁的吼 ，sacred。所以伫中世纪吼，因就是其实即个什么人本吼，即个词伫咧中世纪来讲是一个负面词啦吼，人本吼，因为是对基督教来讲是神本才是正确的吼，毋是人本吼，人本是歹吼。我即马讲的是基督教的观点啦，我毋是讲人本一定是歹吼。好，咱继续看哈。心家己自信是对，因为纯洁正经的确毋通甲俗化差不多，马马虎虎混杂。总是人客邀伫咱兜，也是爱表示好意。群芳看会美伫食暗顿。并言表示好意，伫食暗顿，并言表示好意。即个并言我看无吼，并言查一下 ，PENG 第五声 ，JIAN 第五声。无并言。嘛无，完全无并言即个词吼。咱顶回就有印象吼，即个印象就是赖宁生伊写的小说内底有一寡词吼，全世界敢若伊安尼用啦，别人拢无安尼用，所以即嘛毋知啥物意思吼。并言表示好意吼。群芳看会美伫食暗顿，并言
表示好意，就真受安慰。过早起就3时倒去，安尼头尾踮林长老兜活正10日。林长老一家也果然大受安慰。这应该是大受安慰啦，敢有这种事 ？TOA 第7声 ，TOA 第5声，无啦吼，应该是太薄啦吼，大才对啦。第7声才对啦吼。印了毋对去。好，大受安慰。讲昆芳就是大学毕业，搁相当的家庭，家己事业也成功着嘿。安怎会到27岁还未娶吼？应该是还未啦吼 ，BOE 才对吼，这个太薄去。这是一个真深的原因，无讲恁拢毋知。原因是昆芳的老爸早时做官，世家底，若是可惜早死。做官世家底，我查一下啥物叫世家底，完全看无世家底第2声。世第3声，家第1声，底第2声吼，世家底。无即个事，找台语若阁无就毋知啊吼。哦，找台语遮有迄个台华线顶书店吼，2002年 Plus 有收即个世家底的世家底吼，门第之家吼，门阀吼，叫做世家底。OK 好。原因是昆芳的老爸早时做官世家底，若是可惜早死。老母是一个武官真有势力的将军团长的小妹，丈夫死了就酒馆啦吼，清馆我是今仔日才听到 ，CHENG KOANN 第2声。无人安尼讲吼，清馆。酒清馆吼，酒馆知啦吼，酒清馆，今仔日才听外人成绩讲我第一道听着吼。丈夫死了就酒清馆，只有酒一个昆芳，是金的，是金的银的宝贝年吼，若阵乌叶芳珍珠来抢一个囝吼，若阵乌叶芳珍珠，乌叶是啥物意思呢？乌叶。
乌叶是乌色的叶，乌色的叶啊乌叶。台日找台语，敢若收一个是1895到1945年日本时代汤五名累积吼。有一本册叫做1933年台湾州在来品鉴名类内底有一种叫做乌叶吼。乌叶芳珍珠这种讲法，我是毋捌听人讲吼。若阵乌叶芳珍珠吼，来酒即个囝吼，就是酒清寡酒啊，敢若含即个囝相依为命啦吼。昆风也出世对昆风摇一个新妇仔，自细吼，歹势，也自细为昆风摇一个新妇仔。OK。我拄则咧想讲，因这个老母是迄当阵讲是一个将官武官的小妹，佫是啥物？老母是一个武官真有势力的将军团长的小妹。1954年写的小说，讲台湾人做甲将军，这是无啥可能的代志。我无当理解吼，这是咧讲啥物 ？OK， 因为我知影伫个皇民化时代，就是历史大战拄则开始时阵，其实日本人是台湾人根本连做兵的机会都无吼，做兵的机会哦，我毋是讲做军官，做兵的机会都无吼。所以后来才开始开放讲自愿役，就是好，我开一个几个名额，安尼几百个我袂记啊吼。互恁自愿来报名，互恁来做兵安尼。结果几万人，全台湾几万人报名要参加迄个志愿役啊吼。迄故事恁有兴趣再甲你去查吼。啊，伊办2遍的，迄啥物，敢若是陆军一个志愿，陆军一个志愿役，啊，搁一个海军的款，啊，拢是相款的情形吼。少少啊少额，少少啊名额，但是几万人、几十万人报名要参加吼。当然，迄当阵的少年囡仔，我有可能有同侪压力啦吼。但是，足侪人真正是抱一个心，就是讲，我为什么我无爱做兵？我嘛是，就是要和日本人要平起平坐迄种心态啦吼。你做兵，我当然嘛有法度做兵吼，迄个心态。啊，所以即个故事直接讲因即个。因妈妈昆风兄，因妈妈诶，算因阿舅就对啦吼，做甲将官团长，这我无法度理解吼，即个故事安尼哪有可能？除非是日本人啦吼，但是昆风应该毋是日本人吼。好，咱继续来看即个小说吼，也自细为昆风摇一个新妇仔吼，这是台湾人风俗，日本人袂安尼做吼。毋是为无钱来摇，是为爱有伴吼，是为着要互有伴，因为因兜着敢若母囝2个嘛吼，所以爱一对囝较闹热吼。即个新妇仔也是相当的门风的千金。相当的门风的千金嘛，我拄则变调无好吼。相当的门风的千金，门风吼，加势啦吼。大家是世交的朋友，大家是世交的朋友，应该是叫做大家才对啊。毋是，大家吼，就是
就是大家啦吼，大家拢是细狗的朋友。到大汉也有去读女子高中吼，生做也是真水，真有大家缘吼。出世就是拜不拉人，大家是热心的菜姑，所以跟随大家烧香念经。伊即写即个大家是讲啥物啦？讲坤芳因老母。到大汉也有去读女子高中，生做也是真水，真有大家缘。对，应该是讲坤芳的老母吼。出世就是拜不拉人，大家是热心的菜姑，所以跟随大家烧香念经吼。菜姑其实是菜姑，应该是尼师啦吼，但是是毋是在家修行的是原来叫菜姑，我毋知，我查者吼。菜姑，这是U 啊 O 啊，菜姑，敢若写斋姑，等于斋姑，我查者斋姑吼。斋第一声，斋姑规不食菜的尼姑，或者是素食的查某人嘛，会使叫斋姑，或者是菜姑吼。OK， 所以即只当然应该是指讲伊是食菜的查某人啦吼，毋是讲伊是尼姑啦吼。大家是热心的菜姑，所以跟随大家烧香念经，拜佛逐项都真惯势。菜友来往也会煮菜道。我毋知影佫有菜友即种讲法吼，查一下。菜 CHHAI 第三声，友第二声。菜友菜第三声都爱变调吼，所以变成菜友两个拢变读第二声吼。菜友就是斋友啦吼，啊斋友佫相关佫对斋友佫查起，我相信嘛是就是大家应该拢理解啦吼。斋友就食菜，大家斗阵咧食菜的朋友啊吼，叫做菜友。菜友来往也会煮菜道吼，常常跟大家去随香。哦，常常跟吼，跟应该是军队啦吼，军道啦吼，军道意思军队吼，常常跟着大家去随香。随香我爱搁查一下，我搁毋捌听过啥物叫随香啊吼。随第五声香 HIUNN 第一声。菜友是说茹素的朋友啊？对啊，食菜的朋友啊，大家拢咧食菜的朋友啊，嘿啊。啊，随香就是祭拜时举香对拜叫随香啦。伊举香对拜4字简单讲就是随香啦吼。或者是挂香嘛，第二个过说就是挂香吼，去北港挂香，会使讲去北港随香吼。所以随香就是即个意思，举香对拜啦，吼，你著去较好记是安尼记啦吼。举香倒咧，大家后壁咧拜对啦，叫做随香吼。OK， 所以拄则讲到倒，所以跟随大家烧香念经拜佛
菜友来往也会煮菜道，常常跟大家去随香。年节就是年节啦哈，年节我讲节啦哈，年节。伫台语讲什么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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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无吼？比如讲清明节，阮定来讲3个节、5个节、2个节安尼吼，拢用即个节吼。毋是节吼，毋是阮拢当然会使读节啦。我迄个汉语会使读节啦，但是阮拢惯势读即个白话音，读节吼，读节吼。年节、初过吼，年节、初过、白粽吼。初过白粽吼，初过就是过年嘛，白粽就是5个节嘛吼，端午嘛吼。校门口应该是7个啦吼。办生礼、奠酒，校门口才有靠军啦。来校门口查者吼。先查即个校理啦吼，有即种讲法。祭拜祖先供养就叫做孝吼，孝公妈意思就是拜公妈啦吼。孝菜饭吼，要用来拜菜饭叫做孝菜饭吼。这是较歹听话啦吼，嘛毋是讲歹，对啦，应该是算歹听话，但是是迄种你，譬如讲迄个讲咱毋紧孝，意思讲你若毋紧食安尼吼，但是这是无好话啦吼。意思敢若你摕迄个菜饭你拜鬼相款嘛，咱毋紧孝就对啦，伊毋紧食吼。因为我较早有时啊，囡仔结啦吼，甲阮母啊问讲，妈有啥物通孝歌无？阮母啊甲阮妈讲，啥物孝歌，我别讲安尼吼。意思讲要食就会使讲孝歌吼。OK， 好。这是校门口校门口就是伫门口拜鬼嘛吼，拜鬼神嘛吼。我拄则讲7个，或者是有人初15都会当拜门口嘛吼。好，校门口办生礼、奠酒、跋杯吼，奠酒知啦吼，奠酒吼，以酒交奠啦，意思就是安尼吼，跋杯。故里讲行就会，跋杯故里讲行就会。这看无呢，毋知你写啥呢？故里讲，因为我毋知要安怎变调变法。故里讲行就会。完全看无好。年节初过放白粽，校门口办生礼、奠酒、跋杯吼。故里讲行就会，一发伫大家听吼。头前这行就会是什么意思啊？OK。先查一下行吼，我大约知影这什么意思吼，但是行毋知。查一下 KIANN 行，是第几声还是第一声？行吼，还是我就是声调读毋对去，所以完全毋知意思吼。就是随在你讲啦，随在你讲，看顶头这凊彩要对一项拢会使，逐项拢会晓啦。行就会，就是我拄则声调读毋对去，行就会，每一件都会吼。所以年节初过白粽，校门口办生礼、奠酒、跋杯，故你讲行就会吼。随在你看要讲啥，伊拢会晓吼。一发得大家听吼，所以得大家听。我是看后壁才知影后壁头前什么意思啦。
当然一方面是我拄则声了读毋对去吼。今年26岁啦，今年26岁啦。自几若年前，因大家就要甲伊做大人吼，甲伊做大人。若是毋知安怎会无昆风的缘吼，就是要甲杀做对啊，要互因做翁仔某啦吼。但是无昆风的缘吼。新妇仔的名姓李，名叫做秀春吼。去互看命的看，甲伊拆字数，讲李是李啊，桃李不言，下自认家。桃李不言，下自成家啦吼，歹势吼，我读错读对。伊汉语有写汉语吼，桃李不言，下自成家；桃李不言，下自成蹊吼。即个诗我记得读下啦吼，我查一下甘字典。这个华语内底共音字太多，我敢若要找一查，现几啊页才找着所以有两个声，伊有两个音啦，虾甲鸡啦吼，虾甲鸡吼，田花啦吼，田花较悬的意思叫做鸡啦吼，一区田有50亩。田区最田的稻苗吼，拢叫做虾吼，就一区田嘛叫做虾啦吼。鸡是田花吼，所以即只应该读鸡无毋对吼。桃李不言，下自成家，意思是讲桃啊李啊，到时若熟毋免呼叫。人自然会来亲近，下面无路也会变有路吼。伊即个解说桃李不言，下自成家，啥物意思？桃李不言，下自成蹊嘛。蹊讲对啊，讲田花嘛吼，就是无路嘛，行出田花，行出一条路啊吼。大家拢来看嘛吼，来要挽桃挽李嘛吼。秀。伊是叫做李秀春嘛吼，第二个字叫做秀，秀是秀气，出类拔萃，出类拔萃啦，这是四字俗语啦吼。四字俗语出类拔萃吼，平常时人讲话讲白话是袂安尼讲啦吼。8:54。我看觅啊，读较对算较对啦吼，看落长。秀是秀气嘛吼，出类拔萃，独出无人会得甲伊比为之，独出无人会得甲伊比为之，什么意思啊？独出为之我毋知啦吼，为之我查者。为第5声，之第1声。无为之即个词，
是应该无别项腔口啦，应该是敢若即个为之。毋知是毋是太步啊？比为之，独出无人会得甲伊比为之吼。受春，春是春天，万物就显出形显。不牙兔眼无声吼。不牙兔眼拢是发芽意思啦吼。不牙兔眼无声茂盛吼。春年年春吼，万年就是春，年年都有春天啦吼。所以李秀春即个查某囡仔是足好命，在家应爸母，出门应翁婿，连子孙，即连什么意思？应翁婿知啦吼，应爸母应翁婿，即个应知，连子孙即个连字我知咧。连 LIAN 第七声连。连子孙是什么意思啊？连习破道，连先连讲话，大家在练。无呢，无连子孙即种。练一般就是锻炼嘛吼，练习是伫练嘛，无迄个练子孙的意思啊。锻炼练习，无哦，练子孙，等价的发财，就是对即个查某囡仔的所致吼。可能是毋姓陈，我袂记吼。但是即个等价吼，即个价无人安尼写吧？应该是轻声吼，陈两个hyphen KA， 然后伊等价嘛吼，等价的发财。是对即个查某囡仔的所致，阁是甲大家同心念经礼佛吼，才有今仔日等价的鸿运吼。鸿运就是应该是好运的意思啦吼，伊有写汉字鸿运吼。哇！搁遮长，我看觅。哦，要煞吼，剩1分钟，我看我甲读了无吼。大家一发听伊，大家一发听伊，用千方百计，甲伊千方百计啦吼，用千方百计教伊着安怎来讨好群芳吼，讨好吼，讨好群芳。若是无论安怎做群芳，无论安怎做，群芳都无心色吼。人若来报亲情，因老母大家都甲人死吼，就有人要来甲因做亲情吼，要甲即个查某囡仔过做亲情吼，大家都甲人死吼，甲人死掉，有诶互伊现消毒。现消毒，所以煞无人敢去讲亲情吼。有诶，互伊现消毒，为什么叫做用消毒即个词吼？一年过一年，群芳的气
去外国做对象，原因也是为着安尼，都无爱踮厝内甲秀春三见面。即件事是一个家庭真大的癌。癌，为什么用癌这字 ？GAM。第7声，第5声。岩是岩石迄个岩啦吼，岩石。毋是即马咱讲 cancer 吧？好，嘛有可能啦吼。我因为好，咱继续看吼。即件事是一个家庭真大的癌。即摆坤芳家己发现着伊心爱的女朋友。即摆坤芳家己发现着伊心爱的女朋友，实在是放袂离。若是惠美坚持信仰，照看即个亲情是有相当的困难。坤芳倒去即时写批来求亲。好，咱读到遮，加甲各位耽误1分钟，咱后回对即个第5章开始读起吼。芭比下底敢有人问啥物问题，还是恁有啥物讨论？拄则妈问的是讲，拄则有一个例书，伊讲应该是即摆来讲消毒，那个消毒。你讲，伊讲可能是即摆来讲消毒，就是伊讲有延伸的意思，毋知有影听讲无？啊，我有一个问题。你讲嘿，你讲。头前有讲到一个无意嘛，无意。嘿，是。啊，你有记得讲，我看你无意。嘿。啊，我看你无意是到底是我看你，就是我对你没意思，还是？毋是。还是反过来？还是什么？毋是，迄意思是讲你看起来无意啦，吼但是大概的讲话是我看你无意吼。毋是，所以是说对方。毋是我迄个无意是形容对方，毋是形容我，是形容对方。好。嘿。好。一般咱的副词的用法，就是用来迄个 modify 上接近伊的迄个词，就是 next to 迄个 adverb 迄种用，就是迄个 adverb 要 modify 上瓦近伊的迄个词啦。一般也是安尼用啦。我看你无意，所以迄个无意。甲你是 next to 无意啦，所以就是 modify 你安尼吼。好。嘿，是你无意，毋是我无意。我看你无意，就准煞安尼吼。OK。好，多谢。嘿，这是无意的用法吼。好，感谢啊，咱Marina 真感谢你吼，互阮有时间有机会伫遮开房来读即本书。今仔日读到34页吼，看起来这个人爱读，我毋知有几章啦吼。看起来应该后手阁读几个月。好，安尼到遮，咱来开房吼，感谢各位，好，祝大家今仔日平安顺遂。多谢观，多谢大家，好，拜拜。